不吃这个，拜拜。又来了，没错。啊，好，现在是个什么样的情况呢？我暂时对车展面失去了兴趣，所以我吃这个，好吧，一种很健康的感觉。然后呢，喝这个胡萝卜汁，它是第2件半价。然后我刚刚去上个厕所，经过一家面包店，我进去看一下，想买一个面包吃一下的，他那个营业员直接给我来一句买1送1，就买了2个巨肥的、超软的，里面加了芝士的面包。面包和蛋糕这种东西，我就喜欢它怎么样啊？密度大，拿起来沉沉的，就感觉里面有很多料，就很爽，吃。好，同学们，又收到一个快递。M 豆明信片，孟觉老师，今年夏天你的视频陪伴着我度过了游泳之前或之后的时光。啊，不客气，嘿嘿嘿，我就不念了啊。好，我们来看一下这个，闻不出味道哎。这是一个梨子。OK， 同学们，我刚想起来了 ，so many years so many days 吧，好吧，ago 啊，有个同学他跟我说，搞这个涂鸦式的一些涂抹抹的东西是可以，这是冰箱贴，可以粘在冰箱上的。他问我要不要搞一些什么。大家也许看不出来，但是这个是 Friends， 好不好？这里涂梦觉。然后后来呢，他在问了我地址之后，看见我视频里面吃一些梨子，吃得很香，他就说发现一个梨子叫秋月梨吧，好像，很好吃，然后就寄了个梨子跟这个一起寄过来了，是吧？这个才是主角。这是玩具吗？吃的。那这个呢？这个是玩具吗？小时候穷，有一些比较富裕的小孩，买这个吃，就只能讨1-2颗，然后在嘴巴里面含着，舍不得讲。OK， 同学们，这就是今天的开箱视频。现在是中午，是休息的时间，好不好？吃个面包，下午打羽毛球，然后上课，然后吃饭，然后晚上再练一下，好吧？今天一天就这样。好，同学们，今天是第128天，这说实话，100多天还没效果，这是非常不理想的。俗话说得好，穷则思，思则变，好吧？现在这个情形已经开始逼迫我去思考这个问题了，不能再是像之前那样，该吃吃，该喝喝，该练练，没用，你就得思考到底怎么回事，要不你就活该天天剪视频，对不对？那据我的观察呢，还是嘴巴闲不住，好不好？管着肚子里面有没有东西，吃没吃饱，这嘴巴就是想吃，只要你给我好吃的，我就一直吃，完全停不下来，一直到吃撑了，吃腻歪了，齁了，才会说是哎呀，要不换个东西吃一下解下腻吧。我发现这个毛病不改呀，你可以说是胖可以胖不上去，瘦肯定是瘦不下来，保持运动，控制一下这张嘴巴，1日3餐照常吃，多加1餐也可以，但是不要一直吃，像个什么东西，猪才一直吃。昨天晚上我那个没拍体重，是因为什么呢？是因为我在看这个剪视频或者是看电视剧的时候不小心买了2包那个山核桃，
一包椒盐味，一包奶油味，好吃。我边看就边吃，然后就吃腻了，啊，吃腻了就再吃几个水果解解腻，啊，又继续吃，最后上个体证，哎呀，算了，是吧？吃那个东西还喝了好多水，看不得，看得就头晕，就算了，没拍了，好吧？但是今天不一样，今天我要好好控制。我等下还要练下水500米准备活动，然后仍然是10个100米，1分40爆杆。游完之后再看情况，至少还得来个1500左右的计划。要实在不行，直接游个1500也行。好，今天计划任务就这样。最后还有时间精力的话，我就再冲他一个。OK。好，同学们，10个100米游完，除了这个气有点喘不过来，心脏都跟上来了。这个气喘不过来，可能是我训练之前吃多了点东西。等一下拉上油，感觉还行的话，我游一个100米的自由泳，看看现在速度怎么样，争取游到1分钟以内。好，同学们，100米自由泳，我也不是冲刺吧，反正就尽量游快一点。嘿嘿，差点睡着了，来吧。1分04，1分04，这么慢，我以为不破1分，那好歹也1分1秒的。相信大家也看过那些登个池边就能漂25米的那些人，手脚伸直，就这么一直漂。他只要腿不会下沉，只要能憋住气，他就能一直往前漂。以前我们运动队里面也有这种人，是吧？我们教练无聊的时候叫我们登一下池边，看看谁漂到最远，他直接给我漂到头，好吧？最后就慢到这种程度了，但是他只要憋着气，他就还能一直往前进，很神奇。我呢，我们教练让我漂到15米左右，死活漂不到。为什么呢？只要这个动力它消失了，我的腿呢就会开始往下沉，人呢就变成竖着，在水里面竖着是漂不走的。注意，这里需要注意的是，我一个泡泡都不吐，一口气吸满，一个泡泡都不吐，身体绷得笔直，重心往前压，好不好？照样下沉，这就是天赋了，没办法。有很多初学者都跟我说，在原地飘起来会下沉，怎么回事？我只能说就这样，原地飘不起来，咱们就练那种蹬池边飘，好不好？游泳不是比原地飘 ，OK， 来。
6双，12加5 17，17多一点。17米？嗯，怎么可能？哎，那这里就是25米了。对呀、那我他妈的下半身变轻了。好，同学们，大家知道这个肌肉的密度是比肥肉大的，然而在水里面看你沉不沉得下去，不是看你的质量体重它有多大，而是看你的密度。即使是1克铁，它也是下沉的，好吧？10斤的木，它也是漂在水面上的。也许是得益于我现在是吧肥了很多，以前我在队里面的时候，体重残面是75公斤，现在我的体重大家也知道，好吧？那也许是得益于这个多了些肥肉，综合了一下，导致于我吸满气强行憋住，强行绷直，居然不会怎么往下沉了，居然能够一直往前飘了。我现在马上回到了小池，这里是25米，我试试看我能不能飘过去。不动了是不是？再一次，再一次。就是往前走了。差不多也是那么多。大家可以看到，我的腿还是整个脚掌、整个小腿都是沉到水里面的。那些能够漂25米的人，他的脚后跟都是漂在水上的，他不会沉，真的很神奇。我还要再多长点肥肉才行。嗨，同学们，好久不见啊！现在11点半，已经有点晚了，但是这个嘴巴馋，买了2份小鸡爪。放心，不多，它一份才3个，然后鸡爪没多少肉，好吧，就解个馋，边看边吃，吃完就滚去剪视频，好吧。来的都是朋友啊，过目啊，鸡爪，好吧，小鸡爪，先吃点坚果吧，我超爱吃坚果，以前买那种咸味的，少了盐的，吃了点味。但是吃多就会齁，这种原味的，我发现比较好。同学们，这个吃吃喝喝又是一个晚上，我们来看一下。说实话，我表示还挺满意的，好不好？好歹没上88，就控制住自己这个碎嘴，我就很满意了，好吧？然后我控制的方法是，喝水，吃口香糖，吃水果，不吃那些什么很高热量的东西，是吧？不要吃，是吧？然后晚上呢，这一顿也尽量吃得合理一些，好不好？痛定思痛，我总不可能剪1年的视频吧，是吧？日更这个不得了，我跟你讲，早睡早起，明天见。